的告白时间。小雨，其实真的让我能够有勇气站在这儿的还是因为你，因为我觉得你会把之前的感情你都隐藏起来，你是因为顾及我的感受，所以我总觉得我也有错，明明是你先认识他的，然后我却完全没有注意到你那时候有不开心有难过，有你的情绪可能不对，我就每天就傻乎乎的回来还跟你说我今天去哪儿约会了，我今天吃了什么东西，我觉得我那时候特别蠢，其实没有什么你真的可以跟我说。你也知道我这人平常出门在外常年别人不说清楚了我就什么都不知道，然后我也不明白别人的言下之意。姐姐，其实真是我不好，你跟我说你喜欢他的时候，我是打心里希望你们俩在一起，我只是不知道就是会变成这样子，我就对不起芊芊。我知道，我真的我都知道，我也相信你。我刚来北京的时候我俩就住在一起了，然后那时候我特别懒，我们俩周末出去买吃的，然后说回家做饭，就是每次都我去到超市，然后看到什么吃的我就一个在那买买买买，然后我说我要吃这个我要吃那个，你每次都顺着我，然后买回去都是你做的，我家负责在旁边看着吃。记不记得那时候我老说你是我铁锣姑娘，可我没想到你后来还真是铁锣姑娘，给我做完就走了，是不是？我不是故意要躲你的。我记得那时候我刚来这儿，然后就老加班，有一天晚上，那天晚上下班特别晚，然后那天特别的冷，你怕我一个人回来路上不安全就跑去车站等我。那时候我就觉得你真的是一个我在这个城市里面难得的一个依靠吧。姐姐，你记不记得有一次我丢了工作，然后我不敢跟家里人打电话，我怕他们担心我，然后是你对我说，你说没关系有我在，我们那一个月都是吃着泡面过来的，还有你过生日的时候，我们说好要一起庆祝的，但是因为我接到通知说让我去面试，然后你就一直陪着我，你还帮我问路，你帮我查路线，等我面试完了已经很晚了，我们两个在路边一起吃了麻辣烫过的生日，我记得那天我们吃得很开心啊。我真的觉得能在这儿遇见你特别特别的不容易，所以不管以后你和他之间会有什么，你搬回来我们还住在一起好不好？有很多的勇气，所以就当不要浪费我难得的一次勇气好不好？你们俩好好收听。
不知道我现在。